我是刘科，欢迎收看龙鹰卫视生活与健康栏目。在我往期的节目当中，我经常和大家聊到影响到精神健康的一些身体方面的问题啊。我聊到过像糖尿病啊、胰岛素阻抗啊、身体的慢性炎症啊、肠道菌群的失衡啊等等。那今天呢，我还是从这个角度来谈另外一个增加精神健康问题风险的身体方面的问题，它和睡眠有关系。学名呢叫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症我们就把它简称为呢睡眠呼吸暂停。这个问题主要的表现呢，是因为患者的上呼吸道呢发生阻塞，所以他晚上睡觉的时候呢，呼噜会打得很响很大，不仅影响周围的人的睡觉，他自己睡眠的质量也不好所以第二天呢会出现疲劳、乏力、精神不振、情绪不佳等等问题。如果你带着问题呢去就医的话，医生往往也会提醒你，这个问题和高血压、心脑血管疾病和糖尿病之间的关联，让你注意。但其实它和精神健康的问题也有关联，这是我今天说的重点。在患者的统计当中，如果一个人呢患有这种睡眠呼吸暂停，那他的抑郁和焦虑的风险也会上升。比如说在有一个统计资料当中，我看到呢在这类患者当中，发生抑郁的风险是普通人口当中抑郁风险的3倍，焦虑的风险是普通人口发生焦虑风险的2倍这个抑郁的风险呢，这就会增加到20%到30%因为普通人口只有7、8%左右不到10%。而且呢，这些数字呢是剔除了其他方面的影响，比如说经济状况社会支持系统还有其他身体疾病这些因素都剔除之后它风险的提高还有2、3倍。那么反过来，另外一个方向，假如说一个患者他已经被诊断为焦虑或者是抑郁了，那他是不是这个发生睡眠呼吸暂停的风险也提高呢？是的。从统计上看呢，如果是抑郁的患者，那他呢发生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的风险呢大概是1/3如果是躁郁的患者呢，这个风险大概是1/4所以从这些数字上呢，我们可以看到睡眠呼吸暂停呢和这些情绪类的问题是互相关联的一些共病彼此之间互相的影响，有各种机制可以解释睡眠呼吸暂停呢和神经系统、大脑的健康之间的这种关联性。睡眠呼吸暂停可以把它理解成呢是一种大脑间歇性的缺氧、睡眠支离破碎这样的一种状况。那大脑如果间歇性的缺氧，这就会对你的脑细胞、神经元细胞带来伤害，导致神经元发炎和退化。时间久了呢，就会影响到你的灰质和白质，给它们造成结构性的伤害。这个时候影响到你的情绪这是很正常的。那另外一个角度你去理解它也是，就一个健康正常的人，你如果是连续好几天没有睡眠或者睡眠不正常，那他白天的时候情绪一定是不好的。这里所说的焦虑和抑郁呢，都是典型的情绪的问题，但实际上睡眠呼吸暂停也会影响到一个人的认知问题、认知能力就比如说会伤害到他的注意力集中的能力、记忆力还有大脑的执行功能。那假如说在这个风险以外，还有其他的一些风险，像是
身体比较肥胖，饮酒吸烟等等，那这呢就会增加呢老年痴呆发生的风险。在动物身上呢进行实验已经证明了这一点就是让这个老鼠暴露在类似的条件之下，让它也出现睡眠过程当中呼吸暂停这种体验。那它的大脑发生什么病变呢？就是大脑的细胞会有淀粉样的病变，再加上套蛋白的磷酸化，那这些都是老年痴呆的典型症状。同时对于人类当中老年痴呆的患者进行统计呢，也有一个发现，那就是如果他同时具有睡眠呼吸暂停，那他首次发生这个记忆力损伤的年纪会提前。在临床上呢，睡眠呼吸暂停这个问题并不是一个很难处理的问题它容易诊断也容易治疗。所以如果你怀疑有这个问题呢，就一定要尽早治疗。假如说是同时你还有情绪上的问题，不管是焦虑、抑郁躁郁等等，那更有先治疗这个问题的必要性。因为往往呢这个睡眠呼吸障碍的问题治好了以后，你的情绪方面的问题、认知方面的问题都能得到改善。即使得不到改善那你把它先治好了，至少排除了一个这个情绪问题或认知问题的一个原因那有利于你进行下一步的治疗。好的，今天这个关于睡眠呼吸暂停症增加我们精神问题风险的话题就聊到这里。感谢您收看龙吟卫视生活与健康栏目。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欢迎您订阅。好的，我们下期再见。